周末居家打扫时，狐狸猫和小树蛙努力地负责自己的区域做清洁。狐狸猫好不容易把所有桌子都用抹布擦拭一遍后，这时他拿出消毒用的酒精，把每张桌子都进行喷洒。他好奇地拿起酒精的瓶子看看成分，只见上面写着75%乙醇。狐狸猫没有听过这个东西，因此他拿着酒精跑去问小树蛙什么是乙醇。小树蛙回答：你是说乙醇啊？我来说明给你听吧。接着小树蛙拿出以前教狐狸猫有机化合物的板子。小树蛙问狐狸猫是否还记得上次我们是怎么分类的吗？狐狸猫说，上次我们是将这些有机化合物依照原子的种类进行分类，分成了碳氢化合物和碳氢氧化合物。小树蛙称赞狐狸猫回答得很好，并请他再观察3、4、5、6号这4个有机化合物还有什么样异同的地方。狐狸猫拿起红笔把3、4号圈起来，拿起蓝笔圈起5、6号，跟小树蛙说，我发现3、4号这2个有机化合物都有 OH， 而5、6号这2个有机化合物则都有 COOH。 小树蛙赞美狐狸猫的观察很敏锐。没有错，首先来看3、4号2个有机化合物，它们都有 OH 原子团，称之为醇类。狐狸猫想到了之前所学到的命名方式，于是说3号这个有机化合物因为只有一个碳，而这个结构是醇类，所以命名为甲醇咯。哇，狐狸猫你真棒，还记得之前学的命名方式。没有错，3号这个有机化合物就是甲醇，化学式为 CH3OH， 又俗称木精，而甲醇很常使用在工业用途上，是和乙醇相似的无色液体，但人体吸收后会产生致命的毒性物质。狐狸猫惊讶地说，有毒性？这么可怕？如果不小心误喝到，是不是就有可能会中毒啊？小树蛙回答他，没有错，误喝到甲醇的话，很有可能会引起呕吐、失明等症状。像是工业酒精因为含有甲醇，为了区别和警告大家会在里面加入有色染料，所以狐狸猫你要记得，在实验室里拿取任何实验物品的时候都要注意标示哦。狐狸猫当然知道，如果在实验室没有遵守规矩的话，很有可能就会发生意外了。接下来再来看4号这个有机化合物。狐狸猫知道它的中文命名是乙醇，就是刚刚打扫时使用的酒精。小树蛙说，没有错，乙醇的化学式为 C2H5OH， 又称酒精。乙醇因为具杀菌作用，因此很常拿来作为消毒用途，又以浓度 75% 的效果最好。狐狸猫感到疑惑，为什么是 75%？ 我有看过 95% 的酒精，难道不是浓度越高，消毒效果越好吗？小树蛙说，其实不是，选择酒精需要选择浓度适中的。根据过去多次的实验，得知 75% 的酒精最能有杀菌、去病毒活性的功能。狐狸猫表示，我以后就知道买消毒用酒精的话，要买 75%。那我很好奇，乙醇是如何生产制造的呢？小树蛙回答，乙醇可以用糖透过酵母菌发酵制作哦。酵母菌在缺氧环境下能维持生长及代谢活动，发酵过程中，葡萄糖会被分解为乙醇和二氧化碳。小树蛙还问狐狸猫，你有听过甲酒吗？刚刚介绍的有毒性无色液体甲醇与甲酒有关。所谓的甲酒是工业上除添加乙醇外，亦含有甲醇等其他添加物的制品，因此又称为变性酒精，误喝到是很可怕的。小树蛙接下来带狐狸猫看看5、6号这2个有机化合物，刚刚已经观察到它们都有 COOH 原子团，称之为酸类。狐狸猫又问，所以5号是甲酸咯？是的，
小树蛙说，5号这个有机化合物称为甲酸。狐狸猫，你有曾经被蚂蚁或蜜蜂咬过的经验吗？狐狸猫回应，当然有啊。我有一次到公园玩的时候，突然觉得手臂一阵刺痛，结果我一看，竟然只是一只蚂蚁。那时我还在想，为何一只小小的蚂蚁会让我感到疼痛呢？小树蛙提到，这是因为蚂蚁或蜜蜂能够分泌甲酸，又称为乙酸。如果你不小心侵入它们的地盘，它们就有可能为了保护自己，将甲酸注入到你身上。难怪那个时候狐狸猫会感到疼痛。狐狸猫表示，之后一定要更注意一些，不然被叮真的好痛哦。接下来小树蛙继续说明6号有机物乙酸，又称为醋酸。狐狸猫说，这好像是我每次要做糖醋酱时会加的调味料。其实料理使用的醋会加入少比例的乙酸，会依照不同的用途制造出不同风味的醋。接着小树蛙请狐狸猫说说醋闻起来是什么味道呢？狐狸猫记得每次打开的时候就会有一股很刺鼻的味道。糖醋酱如果有添加醋的话，也会有类似的味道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有些水果尝起来酸酸的，是不是也可能有有机酸的物质呢？没有错，小树蛙说像是柠檬、柳丁吃起来酸酸的，都是因为里面含有柠檬酸的成分哦。而且乙酸也很常拿来使用在工业原料上，例如合成香料、药品等。狐狸猫好开心，今天它学到了碳氢氧化合物的有机物构造，感觉脑袋更充实了呢。于是决定今天要回家做糖醋酱，将大家今天学到的知识进行整理。醇类分子中含有 OH 原子团，其中甲醇俗称木精，是易挥发的无色液体，人体吸收会产生剧毒物质。而变性酒精除乙醇外，亦含有甲醇等其他添加物，需要特别注意。另外是乙醇，俗称酒精，可利用酵母菌缺氧发酵制得。酸类其分子中含有 COOH 原子团，其中甲酸俗称乙酸，是蜜蜂或蚂蚁叮咬后所分泌的主要物质。乙酸俗称醋酸，是易溶于水的无色液体，具刺鼻味。最后一起来脑力激荡一下，醇类和酸类反应后产生另一种有机化合物。荧幕前的你可以先画下醇类和酸类结构，思考看看可能会产生什么新的结构呢？